恭喜你！你看，我的也有货的人，好香啊！周末好呀，今天天气还不错哦。老公下了夜班，差不多快到家了，我准备用新入手的三明治机做一份华夫饼早餐。自从上次用它做了豪华版的三明治，很多粉丝留言或者私信就问我这个早餐机好不好用。我打算把几个功能盘一一试过之后，再给大家出个评测总结。今天呢，就先体验一下华夫饼盘的功能吧。困死了。你猜一猜哪一个里面是夹了火腿？它有馅的。是空呢？嗯，你没吃到火腿，你不能怪我。啊，你也有火腿啊？嗯。哇，恭喜你。嗯，你看我的也有火腿，好香啊。